你说怎么不接电话？忘了失踪，原来是跟大明约会去了啊！牵了人还不负责，无赖！罗大，咱们中场休息一下。 这人怎么能无赖成这样？我说怎么不接电话？原来是跑去搂着大美女去了。搂着大美女很开心是不是？我也是大美女，怎么不能搂我？啊？臭男人，动一个样。老大，我觉着你有没有可能是误会严苛了？误会什么误会？我亲眼看见他在那跟他搂着。